八斗子陈家淡。放逐于太平洋边陲，沿岸空荡荡的，不知在哪条缆索上，时间自顾自地睡着了。梦见渔人码头扇牌浮出爵士乐，梦见塞纳河畔微波倒映印象牌，梦见盖希文，梦见莫内，成了每天早餐桌上的粮食。然而清醒的是短堤外的水色，荒屋里的窗胎，以及冷街上关于周隐的孤独回忆。是的，渺小如斯，贫瘠如斯，拥有那么奢华的秘密心愿，整个世界忍不住要手舞足蹈起来。在大海的摇篮里，八斗子是一个小渔港。从小在我的印象里，它是一个平淡美丽却有点荒凉的小渔村。诗里面我给它做了一个艺术的梦，八斗子因为有了这个艺术的梦，他的精神变得很自主很丰饶。在这个诗的结尾，八斗子在大海的摇篮里快乐地手舞足蹈。飞越文学地景，看见基隆八斗子之美。